可以注意到 DMO 这个阵容啊，他是有具备远距离秒人的能力的，进配合上杰斯，再配合上莉莉亚远程的睡人。嗯，对，莉莉亚真的，莉莉亚后期 poke 能力很强。哎，我现在他那个 W 滚贼快，一技能一技能啊，一技能。对，不好意思，晕了。是，他一技能后期他还是个 AOE 伤害，就是他砸到以后会炸一下，后面就是建设一下。对，而且现在莉莉亚在打野端上主流出装还是面具加这个冰杖这一套啊。对，所以说很好玩。可以，哎，可以看一下 DMO 在这个已经确定进不了季后赛的情况下，选出了一套偏这个我们没见过的阵容。哎，他刷野的时候前期去骚一下人就特别开心，特别是带完这个风起以后打一套就跑，人家摸不到你那种感觉。嗯，再加上他是四个腿，就跑得很快乐。可以，打野亚索，我号称的。嗯，找到了，找到了。看一下吧，本场比赛也是很快的进入到我们的召唤师峡谷了，看一下两个队伍在这场比赛会怎样交出怎样的一个对抗的答卷。是 DMO 拿出了一套偏快乐的阵容，对，莉莉亚出来之后峡谷的迷雾都变粉了。哎，而且莉莉亚的语音包很有意思，你可以留意。我还没认真听过。是，看一下上校登场不容易啊，给上校来个小心心。上校这场很多人非常看好 DMO。 对，虽然很多人吐槽说上校最近给就曲线给的太直了，但这一场我们就给你们来一个曲折的，是，对吧？就给曲的也要被人说，给直的也要被人说。是，那那个请柯洁老师来解释一下，这三十分钟为什么会突然拔高？没来得及，哎，导播下班，我还没看清楚，可以，我还以为导播又上场来了，你知道吗？把我吓一跳。看一下技术符文方面，莉莉亚带了这个风起，也是，主要是他带风猛冲，哎，可以，嗯，啊，专业。虽然风暴骑士的狂涌很好听，但我们现在已经改版了嘛，还是好说一下。相位。带起来以后，其实莉莉亚确实面对到对方这个阵容的时候有跑起来的空间，有的，因为右边的阵容有点笨。对， RNG 这个阵容的控制其实都没有说什么很稳定的控制，是，嗯，所以说一旦跑起来的话还是能扭到多个技能的。嗯，可以，导播也是第一次见，镜头锁定了，是很快乐。这应该是这个莉莉亚带的半生皮肤，就一出来以后自身带的这个皮肤。对的，对，很好看。两边军事选择了在红 buff 野区开，嗯，莉亚这边的所有的技能的选择更多的都还是一个移速上的一些加持的，因为这个英雄确实太需要拉打空间了。是，其实换过来说，这场我们这个因为莉亚出来以后太嗨了，嗯，但是有一说一 ，DMO 三线选的阵容上来说，前期对线来都还可以，蛮舒服的。嗯，对线其实要比 RNG 好打一些。对，不像上一场三线打的都不是很舒服。是，嗯，如果真的从上一场的。就是对线的一个阵容来对比的话，这场其实反而是上一场 RNG 拿到一个对线的一个阵列，是因为三条线其实对线都是有一定的主动权的。嗯，但中路因为小虎这边带的是一个彗星，所以在线的消耗不错。又勾到怎么又是下路啊？看一下这边过来后，致命华彩是被闪现躲掉，两边打两边辅助在对着 AD 狂锤，但是优以这边一拳头是锤掉了 Gala。这波下路反而是 RNG 的下路出了事情啊，来到中路想干了，一技能是减速到了刘萨阴影区，拉到了一个比较远的位置 ，W 没命中 ，Q 技能再拉一下，墨满枝挂上以后是稍微能烫一些血量的，但是小虎这边状态保持的还可以。是，但这边还要过来尝试吗？又减速到了，那小虎这边有点危险啊。C 的话上来给一下平 A， 有红 buff 捡着你，捡着打。哎，我去再跟他一下技能，可是自己队友地上没了一根伤害。Q 上路的话，车厘子是做了一波。深入的推线，这波小鹏 Q 中了小虎，感觉要不交闪就死了。嗯，哎，突然的一个海克斯科技闪，小虎吓了一跳。也是配合莉莉亚的一个一技能的一个尝试，刚刚那个种子滚挂了。因为莉莉亚的孟满枝其实伤害比想的要高一点，所以说刚才小虎那个血量中 Q 的话，感觉是有机会杀的。嗯，只能说刚出来大家可能都还没那么熟练，就你刚刚明显能感觉到巅峰没有杀心。是。他就说靠着我打野把你的血量逼残之后，让我的中单能够回家补给一波。是，而且下路这边的河道蟹是逼走了小虎以后，小鹏拿下，而上路到车厘子依靠自己的线权再把河道蟹拿下以后，小龙宝前期是算零河道蟹开局还是蛮伤的，对于奥拉夫来说。嗯，但是对于奥拉夫有一点好的点就在于说，因为小鹏前期你可以看到他的中期就打了太多时间的一个战斗。哎，所以其实小龙宝反正在打野上是没有受到任何的一个压制的。是，而且自己的 F6 已经刷新了，其实上半区这个野区刷新，而且下半区马上要刷新的话，整体而言小龙宝这一把的野区规划没有受到太多的一个压制。嗯，小鹏再次来到下路，这波知道 Gala 是全技能都交过的，看一下再次致命华彩定到，感觉死了呀。 Gala 这个位置再次被虚空拳命中到以后是被秒掉，明只能选择卖掉自己的 AD。这就是海克斯闪现的
色体打寒冰的一个画面。是小鹏一上来，这莉莉亚打得非常活跃啊。嗯，那小龙猫看到莉莉亚在下路，选择来上半区反一下野怪。嗯，看 DM 这边是有一个信息上的一个获取的，也知道对方入侵自己的一个下半野区、上半野区了。是。下路镀层的话，也是在击杀了寒冰之后能够吃掉一层。嗯。这一把 DM 下路组合的这个对线是打的是风生水起啊，不过对于 DM 而言，可能在人头的分配上没有那么的理想，因为可能更多的还是希望让 C 位拿到可能会好一些。是。小龙宝在上半区也是反了两组野怪就开走了，而且赚到蛮多的。这已经非常不错了，其实这个已经是在止损了嘛，不过这样的一个损失也只是自己拿到。哎呦，下路这边再过来致命华彩定到这波，要小明要被打一套了，好在是有余震。这下路打的就舒服，尤其这边就左右横跳。对，就我跳过来我拉，主要是色体打硬符和打这种没有位移的 ADC 都太舒服了。小鹏又来了，哎，一技能穿到了。是，这就是寒冰的一个一技能所带来的一个价值。但这个线是前推线啊，感觉 RNG 下半区要受到好长一段时间的压力了。嗯，小鹏的话也是不知道对方打野的一个位置，过来探了一下。嗯，没办法，现在两个探测键都交了，狂打问号。嘎啦刚狂对着那个莉莉亚打问号，你走不走啊？对，住下路了是吧？这也是莉莉亚前期作为打野的优势，就是他有很多时间做事情，一是跑得快，二是刷野快。他那个 AOE 清野速度确实不错。对，而且不伤。但这个英雄 F 六就是他的血库，你知道吗？哎，开始开龙了，自己中下都是有一个线权的，兵线已经处理的不错了。对，把这下组合叫过来，这条龙应该是可以让 DMO 给拿下来。对，而且后面果子就摆在这儿，所以说对于 DMO 来说，并不怕说打完龙以后状态太差。是，而且小鹏其实自己野区的野怪也剩的不是很多，哪怕打完回家补给也都是 OK 的。是，但是莉莉亚这个英雄。该说不说，他团战真的很弱，当然也有可能是我玩的有问题、但确实我感觉这个英雄的团战是偏弱的那种。嗯，所以说要看一下 DM 能不能滚起足够大的优势吧。现在对于 RNG 来说最难受的还是这个下路线啊，嘎啦闪现没好之前这个线一直是推不出去，但是艾希这个英雄你推不动线就代表说你线上就拿不到优势。是，所以这边小龙宝，而且尤其是下路这波兵线其实是前推线，小龙宝这边也知道自己下路组合面临了一些压力，赶紧过来做了一波反蹲。只能说在这个小鹏把大量的精力放到下路的同时，小龙宝把自己的等级拉得很高。嗯，对吧，所以说看一下能不能靠着小龙宝这段时间经济上、这个等级上的优势以后去找一些节奏。你可以看到第二个红 buff 拿完以后，小鹏并没有到达六级，而小龙宝现在已经挂六了，以后看一下这个峡谷先锋 RNG 有没有一波先手的主动权在。是的，中路好像又有想法吗？推了已经把自己的苍穹之月给用出来了，小虎是在往右边靠的哦，整个出来减速减到了，而且有大直挂上睡眠加这个奥恩是直接甩大招推蜡，这个位置血量非常不健康，闪现，但是小龙宝跟闪直接是拍死了推蜡。而下路的话再次开打以后，优异这边过来是被追着打了一套，而且左掉了致命华彩以后，这波嘎啦的换血是赚了不少。嗯，而且这个小嘴位是很漂亮的，没有让对方的华彩把自己给留下来。是，就现在我刚刚是想说的这个点，就是说因为第一 DMO 下路这个人头的分配是给到辅助了嘛，所以这个人头其实是让 DMO 拿的没那么舒服。那对 RNG 而言，其实我刚认真的思考了一下，其实我觉得 RNG 如果中野肥的话，左边这个阵容其实有点管不住个奥拉夫。是，而且他们很害怕奥拉夫的一个进场。那 RNG 寒冰其实哪怕说下路的发育受了一些压制的话，大家也都明白了，寒冰这个英雄更多的它还是起一个功能性的一个作用。是，所以现在其实对 RNG 而言，场上的局势虽然在前期可以看到在下路爆发了非常多的一个血腥的人头的一个损失，但是整体的局节奏的一个发育的话，其实沙皇以及奥拉夫这边是完全可以接受的。对，就是 DMO 这个阵容总结来说它其实是一个半 poke 阵容。嗯，但是只要一旦涉及上 poke 阵容的话，你就要拿到足够大的优势，中期才够好推进。是，现在看起来 DMO 的优势人头全部积累在了优异身上，而经济上的优势又全部叠在了这两个人头身上，所以说可以看到 DMO 确实优势不是很大，但是这个主动权还是掌握在 DMO 手里的。但开起来团其实打一波的话 RNG 是不弱的，所以说要看一下这条峡谷先锋 RNG 是有话语权可以动的，这波回家以后看一下要不要选择让辅助先往峡谷先锋靠一下。嗯，因为现在九分多钟了，双方也暂时还没有去动，其实这个已经让峡谷先锋存活了蛮久了。嗯，小虎中路的话还是在稳定做一个发育的，在对线上打得还不错，补刀上是有一个将近10刀的一个领先。是，两边都在往峡谷先锋处靠啊，
徐斌这边应该是等了一个三速斜的前以后再选择往峡谷先锋靠，两边应该是集结了五个人以后要对这个峡谷先锋动手了。这波团其实如果打起来 RNG 只要开得好是完全有机会的，而 DMO 的话要看一下能不能规避一下对方两个开团的大招。小鹏这个位置直接被逼出闪现，那可能接不了了呀。嗯，就这一波如果把奥恩跟狗熊都同时叫过来的话，其实小鹏是很容易被 RNG 的阵容给先手到的。是，但是 DMO 这边的话在上路车厘子的位置上已经是先行拿到了线权，然后把河道区站住了。小明这个位置被开到以后直接爆沙皇被推回来，反身再推回来两个人，这波都互推，看一下伤害上够不够。优异是直接被秒掉了，两边换了一波人头，但是 DMO 这边交出的是自己的终结人头。对，这个人头的互换上的话，从经济上来讲肯定还是 RNG 要赚一些，而且其实可以看到 DMO 在这一轮的交战里面其实自己召唤师技能丢失的更多。嗯，而且在自己的莉莉亚没有闪现的情况下，这个峡谷先锋真不好开呀。是，而且打了一波四打五的团战，打了一波一换一的人头交换，肯定是 RNG 更赚了一些。因为第一时间 New 是没有过来的。这个位置看一下小明出高直接逼闪了，反身给一个滑踩，但因为身上没有标记啊，所以也是没有定住小明。是的，那这段时间对于双方峡谷先锋的争夺来说啊，现在已经到达11分钟了，那也就是说在未来的3分钟拿峡谷先锋去推塔的这个节奏要形成的很紧密才能拿到镀层。对，那可能现在镀层要消失了。对，所以说对于双方来说近期可能都不太会动峡谷先锋，反而要把这个注意力转到了这条火龙上，因为现在拿峡谷先锋的收益并不是很大，而且有很大概率是拿不到镀层的。对，所以说看一下这波双方应该是会对这个龙去有一些想法。嗯，看一下 DMO 这边好像是要主动选择一个换线吗？是，主要是如果动龙的话，现在对 RNG 来说没上单没 TP 很尴尬。啊，是的。对，说有没有可能形成一个龙换峡谷先锋的节奏？是，说实话，其实硬打起来了，我还是觉得说 RNG 会更强一些。主要是这个奥拉夫有点肥现在。对，而且奥恩这段时间是 DMO 处理不了的那个英雄，那动峡谷先锋。自然而且被视野发现了，嗯，被视野发现的话，那 RNG 肯定是直接左手来换一下小龙了。是，但是这个峡谷先锋打完以后，可能都要12分多了，应该是直接选择要叫在上路，然后选择直接拿大清线。嗯，清线效果还不错。那车厘子这边的话，自己这个半区队友更多嘛，而且 RNG 的上单六也是知道自己队友都不在自己的身侧，所以直接往二塔上面挂了。这波交换其实你可以看到是拿峡谷先锋换置了下路的镀层，所以要看一下下半区镀层的收割情况。但是反身 DMO 的这个阵容集结度要比 RNG 更完整的情况下，中路已经是开始抱团推了，沙皇逼出了自己的大招以后保住了中路的一个镀层的情况，但是上路应该是要直接逼到二塔了。由于这个位置奥拉夫直接甩大，但是真的有够伤害吗？反身杰斯上来后配合着近的伤害直接秒掉了奥拉夫。小龙宝这波有点上头了。是啊，这又是一个大人头给出去啊。那上路的话是掩护的峡谷先锋往前撞了一头，本来刚刚还想说奥拉夫如果发育的肥的话，其实这把左边是不好处理的，但这一波明显是在沙皇没有技能已经没有太好的一个状态可以跟进的情况下直接往前走，感觉这边有点低估杰斯跟近在这个时候的爆发。是，而下路置换回来的镀层其实也不太够 RNG 平掉这一波损失的东西，因为在上路方面的话已经是一塔直接被拔掉了。是，小鹏这边很细节啊，先触发自己的下位猛龙往前顶，沙皇直接大招过了，哎，是被狗熊一个大招逼近，但是沙皇在正面已经是换掉了对方的一个莉莉亚呀，莉莉亚而且车厘子这一波血量应该是够的啊，应该是吃了一波塔的平 A 配合伤害直接秒了。是，那因为狗熊刚在中路露头了，那就是在上路可以做一波推进。是，其实这场比赛是让 DMO 打的节奏蛮快的前期，而且也是拿到了一些自己想要的一些人头，但 RNG 也置换回来一些资源，所以其实你可以看现在13分钟整体的经济拉开的没有很大。然后 DMO 前期依靠着小鹏跟优异的活跃，其实拿到的优势还是有的，但是我们也是说到 DMO 这个阵容是一个偏 poke 的阵容，所以说现在这段时间的优势 DMO 还需要继续去滚大，而 RNG 其实要思考的就是尽量在减少对方滚大优势的前提下缩短这个经济差距。是，而且因为这一把对 DMO 而言中单是一个杰斯，是 AD 类的一个伤害类型，打野的话其实力量更多还是走一个法坦，所以奥恩这一把其实直接叠纯护甲装就可以了。那这样的话等会儿正面团战打起来，其实奥恩有点顶的。是，小鹏这个莉莉亚是不是出推推棒啊，火箭腰带那一套吗？对，但看一下是什么样的效果吧。
镀层方面的话，狗熊是依靠着莉莉亚带来的这个峡谷先锋直接拆掉了五层镀层啊。嗯，然后就在下路刚找补回来，看一下一直穿云箭到了，中了，而且侧翼奥恩直接甩大炸起来，虚空拳能不能交出来？但是被沙皇直接定回来，优衣反身开大控制住了三个人，但是没有办法伤害，已经是够灌死优衣了。是的，而且自己队友的一个位置也没办法去保他。是 RNG 这个开团有2017年那个味儿了，就上下齐开。啊、是。这波开得非常漂亮，嗯，也是嘎啦的一个先手吧，给得很稳定。来看一下车厘子，应该是意识到了一技能天生正落，直接找到了对方的位置，劈天立地。哎，昨天的解说看了对吧？是的。这个还是很怎么说呢？只能说车厘子还是经验比较老道的，在地图上没有太多信息的时候，直接选择用一技能去探一个视野。是。现在个人经济方面的话，车厘子和徐斌分别是来到了第一第二的位置，车厘子主要还是吃满了五个镀层啊，嗯，而徐斌的话刚才在跟着队友来回上下走的时候，其实也蹭了蛮多镀层的经济的。就这一场进确实发育的还不错，嗯，而且下路前期也是哎走脸上，优异这个位置蛮危险的，看一下枪手猎炉拉回来以后反身交出自己的 W 技能以后保证一下血量啊、嗯、主要是刚刚这一波那个六鸟被激活了，往前走了一下位，小明的钩子是勾到了野怪上，哎不然他对不然他是可以勾到那个色体过去的。是，哎又睡人了，哦被小兵挡了，他的睡还是要这个技能中了以后开大招、嗯、对，但是触发他的睡其实不是左一的那种睡，左一睡完了以后醒来的那下是双倍伤害。对的，他的睡就是固定伤害啊。这我看技能组对，哎看一下，所以看到了，找的是一个色提，所以叫闪现要走。有虚空拳的应该是汤姆死了。啊、但是哎剑来，哦是给到了，是应该是感觉到了，嗯。很皮啊，我感觉到小鹏玩这个英雄应该是很开心，开心打野亚索呀、啊、开心舒服。看一下龙还有18秒刷新啊，但这段时间真的纯论打团来说 RNG 虽然落后但是打团能力是很强的，主要是这个奥恩，对奥恩这个时间节点有点太处理不动、嗯、你也可以看到他出装方面呢选择双护甲的进化出装、嗯、也可以看到其实小鹏的这个莉莉亚给他压力不大，主要是莉莉亚也更多还是打一个团控，有的人拿他对比其实对比的是一个 Nico， 那还是比不了啊，那还是 Nico 在团战伤害更多一些。看一下吧，已经开始打了，这波 DMO 的反应有点慢，应该是放掉了，嗯直接偷掉。但这场比赛吧又是一个风龙，虽然上一场我们说 RNG 的那个阵容可能和风龙契合度不高，但这一场的契合度是非常高的，是因为自己是进场的，但是 POKE 阵容最喜欢的就是这种节奏，把你摁在塔下。现在 RNG 下路的三个人，看一下中路的三个人选择正面直接清兵了、嗯、确实三 POKE 体系面对到这种局面的时候压力还是非常大的，是而且这一场其实 RNG 的阵容、哦、但是优异这边直接关想要爆、哎、但奥恩反应很快啊，直接冲锋直接从侧翼拉开了，但是这一来二去艾希已经回家的情况下兵线续不上，这波 RNG 是把中路塔保下来了，嗯 OP 选手啊给到了车厘子，对位经济差1260啊，也是来源于这个吃了满层镀层经济的一个狗熊，嗯大幅度的一个经济提升嘛，但是在补刀上的话也确实做了不错的一个压制，分均是压到9刀的一个情况，是然后现在看起来奥恩刀数更多，15分钟前是主要刚才那段时间奥恩拿大清了很多兵啊，分均补的哦，分均补的我说成了分均压刀，对不起老瞎子了，是我盲僧贼厉害。峡谷先锋已经开起来了，这波 RG 是没有选择争，嗯主要是这个时候没有镀层的话其实峡谷先锋的收益没有想象那么高，可以对 DM 而言可能更多的还是战略意义是要破掉 RNG 的一个中塔，因为如果能够把 RNG 的中塔给破掉的话，你等会野区视野的一个布置啊，然后包括你破个阵容所需要的是一是优势，二是你要有视野上的一个领先，是那你把对方的中塔破掉之后你带着视野上的一个压制去打一些血量消耗会来得更简单一些，对现在对 RNG 来说其实蛮简单的、嗯、拖住时间等发育，等沙皇和艾希发育就好，其实奥恩现在阶段两件套 DMO 想处理起来已经很难了，对于 DMO 来说反而是有进攻压力的那方，以后看一下这个峡谷先锋能不能帮助他们把这个中路的残血塔给拔掉，就是这个塔已经立在 DMO 眼中太久了、嗯、DMO 如果想继续做推进的话中路塔是一定要拔掉，现在 DMO 还是要就是说最好是在奥恩不在的情况下去打一些血量压制、哎、然后去把团战给开起来，
这样去尽可能把自己优势再扩大一些，因为现在这个优势对他们而言还不够。是，而且小龙的话现在其实自己也是没有太多一个领先的。嗯，其实这把左边的阵容也蛮喜欢小龙的，因为自己狗熊啊、莉莉啊，包括说色提峡谷先锋直接叫到中路了，但是奥恩提前已经落位了，这波小明想开、但是勾到了冰身上，看一下第一时间冰是清掉了，但是由于在侧翼进来后想开，反而是逼出了小虎的留下阴影，看一下直接开到了杰斯，但是优异过来后吃了一发水晶剑，杰斯原地被秒，而侧翼的话孟满之的睡眠是直接给到了小虎，以后小虎也秒掉，但是正面三打四的残局哦，又顶在前面真的是势不可挡，完全没有办法处理。那这波看一下一闪勾、勾到了，还预判到了，那徐冰这个位置怎么办，往后退，但是往后走配合这个打野直接把嘎拉给换掉了，那这苗安琪好像没有伤害了呀，这个妞很肉，但后续伤害顶不住了，再度被留住打了一套，后续的话徐冰也是把伤害拉满，配合车厘子直接拿下一波双杀。是，这波最为关键的还是在侧翼的战场上，小鹏突然一技能挂到了孟满之，给到了小虎以后，是突然一个大招把小虎定在原地以后，狗熊的进场让小虎动弹不得，直接跳到了沙皇的脸上，对，就给他秒了啊、而且在那个时间段，其实正面是你一个人顶在对方所有人前面，但因为你的战场被分割开了之后，你会发现电木的输出打的是要比 RNG 来的更充足一些，而且再加上色体的一个进场，他其实是把后排就 RNG 后排的一个进攻的脚步是给阻止住了。是，而且主要莉莉亚这个英雄一旦进入到这种残局收割的情况呢，他的移速加成会给他很多操作空间、再来看一下这一波是怎么打起来的，主要是一技能挂到了小虎以后，在侧翼直接被睡到了，而且他一技 Q 技能选择交出去以后，他没有办法第一时间拉开位置，睡完了狗熊进场秒掉，这下太关键了。而且你看色旗这波哇，爆了人之后砸三个，虽然自己第一时间已经倒了，但又感觉到此为止就退了，我觉得也挺理想，但是小明突然这一勾勾得很漂亮，但有点脱节，说实话是。而且车厘子那个站位啊，他在一技能好了之后直接把那个战场给分割开，你寒冰不敢往前走了。是，但一波团打完了以后突然哎呦，看一下两个大招全部甩过去，但徐冰已经给了他充足的反应时间，反身华彩是定了一下奥恩哦，可是寒冰被睡到了，而且后续的话自己又过来留住寒冰，都寒冰是被击杀掉，带来的是一个天生中毒的狗熊，配合杰斯直接处理掉对方的一个前排。那这个时候是通过频繁的一个团战的爆发 ，DMO 再度拿下了一些不错的经济优势。21分钟已经来到将近5000的一个经济优势。是，我要给我自己这个开场说，好像莉莉亚打团没啥，又打个问号，好像用出好多。他这波他这两波都睡到的是 C 位。对。那把 RNG 的人员驱散开了之后的话 ，DMO 是可以拿下这条小龙的。现在这个点对 RNG 人员主要是在于沙皇还不够肥，你正面伤害拉不出来。是啊，上校也是出来说话了，开有一说一，这局很精彩。是，这局面确实主要是莉莉亚这个英雄能做的事情我们现在还不太了解，确实这场小鹏给我们上了很多课。对吧，可以这么玩，他的E技能配合大招就专睡 C 位，就远距离睡，而且对，这比左一的睡好用多了，感觉左一睡完队友还可以挡一下，这个睡完狗熊直接跳，好像没什么太多脾气啊、而且主要是他的那个一技能的弹道其实很快，对，比睡眠气泡要快的、看一下这一波怎么睡到寒冰的，寒冰先守在，主要是给徐冰已经很多反应空间以后、看小鹏哎挂机睡到了，那远距想往后走，配合一个大招直接定在了原地，这时候也大家都没想什么，就直接往寒冰脸上走就可以了，而且这个时候的狗熊啊，因为在沙皇装备没起来之前，是，就是这个狗熊也是处理不了的。那双方的上单前排对比的话，其实狗熊在这个伤害能力更猛，主要是这几波人头收获完了以后，狗熊装备起太快了。是，而且现在你可以看一下徐冰身上的一个装备已经出水银了，那你等会儿其实 RNG 再想通过魔法水晶剑来找一些节奏的难度会提升。是，现在这段时间已经落后了5000多，其实对于 RNG 来说真的要往后再等一等，现阶段接团是真的再也打不过了，或者说要避避战吧，是，这个时候得避一下场上一些团战一些爆发、这个应该是不对，主要害怕，对，看现在主要是害怕中了E技能就害怕。嗯，而小鹏这场莉莉亚给到 RNG 的压力就又睡到了，小龙宝应该是有大问题不大的，大换大还逼了个闪现，但是完美羡慕开起来，侧翼能狙到吗？一个小走位是扭到一发，然后就把小明也过来挡枪了。是，但是这波直接打掉了小龙宝的闪现跟大招，但好在 DMO 这个阵容现在打大龙速度不是很快，但就要打，是因为人多你打野状态不好呀，
虽然寒冰是探到了，那小龙宝已经回远离这个龙坑了，这里的 UE 已经上去把爆炸果实给破坏掉了。看一下 DM 这波要不要打到底，四级在这边是阻拦对方一波进攻，爆发水晶剑给了是下出了徐冰的一个水银，但四级这边爆发起来有一个虚空拳的 UE 是顶了很多，但这时候这右金场的话是把对方的后排牵制住了，而这边的一个沙皇跟寒冰输出还没来得及打，就是被狗熊做了一个单切，这些小虎再度是被一技能挂上一个被动，但是 UE 从这里逃走了呀。小鹏还在配合自己的队友做一波拉打，右这边顶起来是能够换掉对方的一个莉莉亚的。狗熊太肥了，他一个人进场直接单秒掉了嘎啦，而且他是顶着沙皇、但是侧翼沙皇应该是找到了优异的位置以后成功换掉，这波再上、伤害好高，一发暴击直接打掉了小龙宝大半的血量，小龙宝只能选择往后拉。是，哦呦，他感觉 要追，这边移速跑得有点快。主要是小虎在身后以后也给了徐斌一些压力，并没有选择盲目的探草。这就是你刚刚提的，就是确实 DM 这阵容打龙有点慢了，让 RNG 来了一波。就是及时的过来的一波团战落位，但从伤害端上来讲，这个时候狗熊确实发育有点太好了，是给了 RNG 后排太多的一个压力。来看一下吧，刚刚那波地线爆发起来没有看得很清楚，其实徐冰没有必要在这个魔法水晶剑嘛，我第一时间感觉，但侧翼的话这个优异的色体也太能扛了，然后看一下这狗熊配合一个金身，对，直接砸 C 位，他直接是跳高越过了禁军之墙秒掉了嘎啦。主要是狗熊的大招是不可阻挡的，你没办法限制他的一个进场，而妞这边也是很果断，知道自己如果继续往后走的话应该是走不掉 的，回头换了一下。而小明这边也是向死而生，因为他那个位置已经是被色体给卡住了。那上场团战的一个伤害的话，可以看一下分别由双方的上中上中给拉满了，是因为右边沙皇确实也是打出了不错的一个伤害量。这波对于 RNG 来说，唯一现在值得比较说压力没那么大的事情就是 DMO 这阵容上高地比较难啊，破克阵容嘛。对，但是另外一个问题就是现在优势足够大了，他有机会把你摁在塔下要打了，要打了，羊叫羊的是一个徐冰，魔法水晶直接给，但是色体选择挡，徐冰开启水晶往后走，华彩已经给出去了，但是献祭掉的是自己的一个辅助，反身开启一个完美羡慕，这波要挂吗？所以的话是睡到了寒冰以及一个上单，完美羡慕的所有的伤害是被牛给挡了下来，但自己推了是在做一个分带，上路是没有人管的，而且这时候是有一个大龙魂，而且侧翼的话双方是又做了一波拉打，正面是做了一波拉打，但是推了在上路做一个单带啊，已经把上路的高地给推掉了，这个大龙的一个加持推塔速度还是非常快的，是啊，再加上有个超级回城，这波 RNG 没有远距离的开团手段可能是留不下来的，直接选择徒步回家了，但是正面的话也再次做了一个逼近以后二塔估计也要放掉了， RNG 这波一前一后其实亏了还是蛮多的，但是没有办法，劣势端能做的事情只能等一波好的团战。而且现在 C 位的装备的更新上已经慢慢的开始落后了，虽然野区的视野 RNG 布置的还不错，但这个时候 DMO 直接过来就开始 run， 也不跟你讲什么道理，因为 RNG 在地图上其实暴露出来的位置已经是相当清晰了。没有出火箭腰带，就莉莉还是走的是面具法坦那一套，是他那个燃烧宝石就是为了前期叠下 CD， 可以理解很高，没有，现在看图说话嘛。没有，我说他的理解很高。对不起，我以为你夸我呢。确实你也不像是那种会夸同伴的人。看一下吧， RNG 这段时间劣势已经进一步拉开到了6000多，6600，是其实压力还是蛮大的，就已经快破红线了。是红线是多少呢？大概7000左右吧，7000，你想一下6000，你靠着这个阵容优势我觉得团还是有的打一打，但好像一说7000这个数字一听起来就感觉不太好打，因为带了个七吗？对啊，我已经准备拉开了，你不要再肯定了好吗？反正这段时间确实还是要开一波好团，而且现在艾希装备有点不够，主要艾希跟沙皇装备都不太好，现在其实主要是沙皇。我倒觉得艾希在这一把的话他更多还是就开个团就可以了，所以说对 RNG 来说还是要拖啊，但是时间有没有这么多？因为风龙龙魂再给的话，其实 DMO 的阵容
主要是这个狗熊再拿个风龙龙魂，它切 IC 压力更小。是的，但这边开的是一个狗熊，沙皇进去想把它推了回来，但狗熊有一个大招可以往后调整位置的话，特意的话，小明是勾到对方的一个辅助，可是 RNG 已经没有可以技能可以再跟了。是，反手小鹏又睡到是一个沙皇，完美谢幕配合远距离要做一个狙杀，可是牛一马当年挡在前面，可是刺激杰斯给了一个 poke， 把小五的金身给吓了出来。主要是孟满之的伤害配合着这个面具一直在烫，就是小五不交这一下感觉要死了。对的。啊，远距离 poke 这个滚得到吗？哦，差一点点，但那时候已经回泉水了。可是 DM 直接长驱直入已经上了 RNG 的下路高地，反身教羊这边要开了，小明自己钩子已经给出去了，还是要打一个车厘子嘛，车厘子四脚着地的可以往后拉。正面的话是太阳圆盘立起来，上路的门牙塔要被锤头兵直接敲死了， RNG 也没有来得及保掉，被拔了一个门牙。现在在调兵遣将上 RNG 已经有一些困难了，如果你这边打起来的话，可能其他线会受到相当大的一个兵线的一个压力。嗯，赶紧的在 DMO 这个时候回去补给的情况下来吃一下自己野区的一个资源，是夹缝里面求一下生存啊。7000块钱的经济了，对 RNG 来说可能要开始七到七级团战的时间要到了。但右边这个阵容团战能力还真的是不俗的，对，他是有七级团战的可能性，对，基础，阵容基础在了，对，可以，严谨，但是现在确实感觉 RNG 想要赢一波团，首先你要能想办法把团开一个好的，而且你要保证你的双 C 最少有一个是能持续一直在给对方输出，但是狗熊的存在其实这点很难做的。主要是你可以看现在 DM 双 C 的一个装备，一个夜刃，一个水银，你让 RNG 怎么开呢？是，你如果不开这两个点，你只能去开一些前排，其实开前排的话 DMO 是不怕的。是，艾希在第三件直接选择往这个无尽做，三件套的艾希已经成型。沙皇也三件套了，其实这波 RNG 就论战力来说应该是到现在为止的一个小巅峰了，如果单纯的只对比自己不对比对方。对吧？ OKOK、okay, okay. 是吧，因为我差点就杠出来了。对，因为三件套已经到了他。这里又是个脸探草丛，经典的脸探草丛，虽然后续给了一个华彩，可是自己的辅助已经倒了，但这一剑把刚才选择打残，后续的话上头了，要选择进场啊，但这边小虎直接进来拿了一个暴走，但狗熊竟然还有人可以阻挡他吗？反复的话是小龙宝配合自己的 ADC 做一个拉打，狗熊也倒了，这里的话推了是在自己处理到沙皇之后只剩一个双 C， 电文这波还想做一波追进，但小龙宝给一个辅助叫你不要再来了。哇，这波竟然让 RNG 打出来了，脸探草丛是，而且也是个色体。哇，那 RNG 这波可以再拖一会儿。而且这波最关键的是什么？这波最关键的是打掉了很多 DM 的闪现。对，因为等会儿 New 就会变得很强。是。但刚刚也可以看到徐冰的输出量是有点高的。主要他现在打蜕皮很厉害。我的天哪，这个脸蛋草丛上 RNG 完全把控的技能完全衔接起来了。是，小鹏这波应该是想进场来一个群控。对，但是自己没有金身的情况下，这么进去是必死的。控是控住了，但是自己没存活下来。是，而且这波这个 New 打得很好，车厘子二段的进场，如果 New 没有把他顶起来，嘎啦应该就是死了。来了，趁着 DMO 这时候没有闪现，要打一波 RNG 现在。但嘎啦手里也是没有闪现的，看一下直接开始选择 Ra 龙，因为 DMO 的中上位置是比较远的，决策很好。RNG 这波决策就知道 DMO 的阵容打大龙不快，先把小龙处理了以后，放你先打大龙，也有来得及去回头去处理你这个打大龙的进度。是，而且在地形的团战的话是比较利于奥恩去发挥的。但车厘子这边是在做一波蹲伏，被视野给插了出来，远距离给他个一技能是挂到了 ADC 和打野身上，要开大了，直接睡到了 AD， 但正面已经被隔绝掉了。牛顶在前排，优意识进场以后直接被艾希一剑秒掉，而且狗熊的进场瞬间被艾希的魔法群星剑再次定到，徐斌只能交闪。RNG 这波团又打赢了。这一波 RNG 的所有技能释放非常的合理，因为在狗熊进来的空中，所有的限制技能全部给上去，而且沙皇的进军这场也是把他给推了回去。是。那这一波 DMO 的一波进场的想法是被打落空了。是。现在局面被 RNG 给稳下来了。是的，而且这个听牌龙也被 RNG 重新拿回来以后，这场 DMO 在双三 poke 阵容在优势的时候推进端上给了 RNG 很多机会，我成功的 RNG 搬回来。而且因为沙皇第四件已经补了法川棒之后，其实他现在处理前排的能力是非常可观的。是，但是我在想的一个问题是，
Gala 不选择出进化吗？啊，就是他不选择来个水银。我们等会儿再谈，先来看一下这波团的一个回放。你看这波就是色体挡在前面顶了很多，而且砸的还不多。主要是车厘子进场，然后一个魔法水平线，一个精灵之长，对，然后狗熊就只能往后走。是打得非常漂亮这波 RNG。因为我在想的是，其实 DMO 这个阵容的控制基本上都是能靠水银解掉的。对，而且他的技能环是很容易被你一个水银给规避掉，但他因为可能带了个进化吧。是。他有进化在，所以他可能还是想拉满输出。是。GZI 没什么问题，嘎子吗？嗯，嘎子。看一下吧，时间来到34分钟啊 ，RNG 已经把这个劣势缩小回了5000块钱了。哦，两波团 RNG 已经打回来非常多了，而且这段时间，当然我不否认有6000块钱左右经济优势在手的 DMO 现在团战上还是有一定的优势的，但是我想说的是 ，RNG 这段时间已经是可以慢慢开始接团的时间了。嗯，远距离的一个消耗又开始双方拉开。就现在从阵容面上来讲，这就是以前大家喜欢说的一个阵容经济学嘛。其实大家看下来的话，以右边的双 C 的后期的属性来讲，确实不会太差。嗯。但其实看一下 ，RNG 选择开龙了，这个位置打龙非常快。看一下卡到这个隘口，可能要直接 run 掉了。优异在上方，但是龙已经没了，而且进开启了自己的大招以后，优异进场，明这个位置有点顶不住了。小明先倒，但是优异进场以后，感觉自己也是很难出来。徐红泉稍微帮自己顶了一下，卡在正面 ，new 这个位置，沙皇进场推，进场推了两个人配合一波输出，直接把对方的双 C 给击杀掉了。而且然后徐华嘎子哥活了下来，再度吃掉对方打野的一个人头。这波这边团战又是 RNG 打赢了，而且拿下了这个大龙。是的。大龙一拿，对于 POG 阵容的压力非常大，你就推进不了了。RNG 解说不会打的团，啊，我 RNG 教你打。但是这段时间确实 RNG 直接把这个已经把局面翻回来了，2000块钱经济优势在这段时间阵容面前不值一提。或者说这一场 RNG 选手发挥的好呀，是在这个压力下扛住了，而且对方的人员清兵线能力很差，这边是想要直接高歌猛进，再拿对方的一个中路高地，看一下有没有更大胆的一个想法，再持续的往前走。15秒应该是完全有机会的，看一下顶进来以后，只有车厘子跟色体怎么挡，直接是金巨石墙空掉了，但是反身流沙影拉开一个比较安全的位置，嘎 ZI 这边是直接把输出拉满，但是时间拖了很久，应该是推不动了。是这一波是优异的一个把，就是用自己的。哎，等一下这个 TP。看一下 TP 的位置 ，DMO 是想来再打一波团战的，但是同样 TP 开起来以后，车厘子反而是先被找到了位置，大招开起来两枪没人帮挡吗？有，直接是爆炸果实下去。但自己的话，车厘子能不能留？天生正罗进场是留的一个小明，下面这个位置再度反身开启自己的石像鬼是反甲，自己的话是车厘子顶不住了，先开启一个金身，反身嘎子哥是给出了自己魔法水晶剑。黑拉有点受不了，反身再过来敲了一棒，再交自己的一个金身，色体只能选择进场，但把自己给捐掉了。小龙宝拿到一波无人能挡，而且这波 RNG 是可以收获完人头以后再回家补给一波经济，持平反超。把对标补起来，我真的觉得，如果 DMO 之前的状态也这么好的话，他们的成绩肯定比现在好很多。这场比赛真的打得很漂亮 ，DMO 是。再来看一下这波龙团啊 ，RNG 角色非常的果断 ，run 的非常快，但双方在自己正面开打之后，虽然第一时间倒了小明，但你可以看到 RNG 双 C 的一个位置把控是没有受到任何的一个威胁的。虽然嘎子哥一开始他在刮痧，但后续小虎的一个进场，这就是虎大将军啊，我的青春回来了。但后续的话可以看，小鹏因为这个时间点已经了，龙环还被 RNG 控走了。RNG 这个阵容，奥拉夫和这个奥恩都是非常吃龙魂的英雄。嗯，前面有说这一场比赛，就这一场的阵容 RNG 明显比上一场要更适合封龙魂的。是，因为等会儿奥拉夫以及泰坦，包括说进场的沙皇以及那个上单的奥恩，有封龙魂那个加速效果的话，等会儿团战里面给到 DM 的压力会更大。是。这艾希已经不属于刮痧的级别，但刚刚打的是，就是还是要看沙皇。其实这个正面的团战还是要靠沙皇。就嘎子哥他只能打一些铺垫伤害跟收割伤害。看一下 RNG 开始处理兵线，这段时间反而是 DMO 陷入了比较大的劣势。POG 阵容在没有优势的时候，面对到对方这种强开宝牌的后期阵容的时候，是显得有一些无力的。嗯。来上路二塔做一个逼近，中路近还露在视野里边，但是沙皇第一时间被 poke 到了，选择往后拉开。RNG 打得非常的稳妥啊，这段时间确实
主要是劣势了这么久，好不，哎呦，好不容易打回来的优势是不能浪没了。看一下一发探测剑是探出来五个人，大龙还有两分钟刷新。其实我刚刚还注意到一个细节，就是 DMO 就是雪冰他在后续的出装啊，他在其他三就是他在无尽然后破甲弓火炮成绩出来，看一下这边要开开的是一个小童，小童的闪现这边逼了出来，那一个闪现规避掉对方两个大招，是而且 RNG 这段时间三风龙在手拿个这个大招换你一个 C 位的闪现非常非常赚。嗯，主要是莉莉亚如果没有闪现的话，等会团战的存活能力会很差。是而且啊还是推推棒，还是推推棒哦，火箭腰带还是补出来了，他应该是想找一波机会进场，直接靠 W 那三倍伤害秒人的啊。39分钟 RNG 这个风龙龙魂拿到手以后，现在大龙还有1分30秒，双方闪现的情况来看的话，在龙团这一波小虎应该是有闪的啊，而且你看小虎这装备帽子又补了出来，是已经是六神了，顶不住沙皇的一个沙兵，就现在他只要戳得起来 ，DMO 是一定撑不住的。就现在的小虎，他不需要像前面那样打那种高风，就高收益高风险的进场推，把自己的位置拉好了，在后面输出就可以了。是 DMO 现在这段时间要想办法能在开团前先秒一个，靠着。哎呦，定是定到了，抓的是优异，优异这个位置手里有闪现，但是能来得及交吗？哇！哦、这走位好流畅，人家刺一挖再叫杨，杨谁？杨的是一个徐冰雪冰。哎，小林这个位置赶紧交闪，但是已经被睡到了。看一下，直接是被莉莉亚秒掉，但是牛这个位置直接磕了个头，但是问题不大。小虎配合上嘎啦是在侧翼秒掉了莉莉亚。天生正落直接拉开一个位置，但车厘子手里也没有闪现，被四个人包围，进军之强。RNG 这波有兵线就能完成一波推拉，赶紧出来以后处理一下兵线，看一下 RNG 要怎么处理啊、哦？第一时间逼过来以后找到了徐斌的位置，徐斌现在双招还是在的 ，RNG 选择顶着塔硬拆，看一下。但是先要处理一下对方那个 ADC 吗？这边是把徐斌的位置卡了一下，侧翼沙皇给了一下输出，那后续的话是要靠着自己前排的一个坦度来硬杀了。但小虎的血量有点危险，哎。被无奈往前交一个，水晶活了，水晶复活了 ，DMO 他还没有放弃，但是推了，这波倒了，自己捐了。那后续的话，感觉还是要一波嘛？看一下，优异再次上来被连到，反身开大招想瞄准小虎，小虎这边虽然进军之前空掉了，但是嘎啦配合小虎上来直接秒掉，而徐斌在侧翼没有办法打不动这个牛，那正面应该是 RNG 完成一波了。是的，那 RNG 通过在前期劣势的情况下，通过中期一些谨慎的运营，是把劣势给扳了回来。那2-0拿下了他们渴望的一场比赛的胜利。那他们还保持着后续进入季后赛的一个希望。是，一波龙魂团，就那波大龙团 是拿下大龙之后直接推掉对方的双 C， 是，然后推掉双 C 之后才有了后续 RNG 的一波进一步的追击。金戈铁马，哎，气吞，你说呀，你说呀，气吞山河，哎。如虎，哎，是的，本来我们之前排练的是你说的啊，我只是配合你说那个虎字，我的、那本场比赛的话，再度看到这个 BP 版的话，相信大家也是眼前一亮，因为毕竟莉莉亚新英雄的首次登场，在前期是给大家奉献了非常精彩的一个抓节奏的一个表现，但在后续的话，可以看到 RNG 这个阵容阵地战更加的稳定，更加的怎么说呢，更加的扎实一些，而且在后续的团战里面是 RNG 给打了下来。对，而且在此前这个。RNG 打比赛的时候我也经常看论坛，经常开会说 RNG 需要一个性格比较这个强势的人去引领他们来走这条路，但是明显这场看起来的话 RNG 不管是在开团的决策上还是说在各个选择的处理上， RNG 确实已经找到了这个，我不知道是谁，但是总归是找到了有那么一个强势的人在带领着 RNG 去指挥做一件事情、或者说我觉得今天这场 RNG 的表现你能够看到的是一个团队的凝聚力，你有没有发现就在多次的调度以及技能上方，包括大家打团的时候，其实我觉得那是一个默契的一个表现，是就对选手的就对队友的一个信任以及尝试性的一些先手，所以这场比赛我觉得 RNG 确实打得很漂亮。不过 DMO 的话，哎，我们先来看一下本场的一个数据啊，哦呦，小黄这个伤害打得好高啊，但是、小虎啊略胜一筹。嗯，双方的话其实可以也可以看得出来小鹏这一把是有多么的 carry。嗯，但是没办法啊，确实优宇在中期给到的几波机会让 RNG 稳稳的抓住了。是的，是我刚刚 MVP 给谁呢 ？MVP 的话，如果让我来给，我还是会给小虎。你想一个，小虎，小虎吗？那我们等会儿可以期待一下嘛，反正导播那边最后会给出一个。反正我们已经暗示了，他要不配合我们也没办法。是，导播不行。
那其实我刚想讲的就是你刚刚提的那个点，其实对 DMO 而言可能后续需要去考量的点就在于中期那波 UE 的脸探草丛太致命了，而且后续队友为了就是说弥补那一波自己队的一个阵亡，所以导致小鹏贸然的一个进场，虽然打出了一个控制，但其实给了团队的帮助比较大。对，那波就是其实仅仅卖掉一个优宇还不足以让 RNG完成逆袭，但是后续小鹏的一倒再倒以后，那一波接连交出了三个闪现，才是 RNG 能够拖下时间最主要的问题。是，可以看到在中期的这个活跃能力上，小鹏配合着车厘子的这个远距离控人秒人的能力啊，而且是把沙皇之这个狙杀掉。对，我本来之前在这个中期的时候一度还想，如果 DMO 这场赢了，这个车厘子或者小鹏都值得一个 MVP。对，但是确实没有办法，这场 RNG 奇胜一筹啊。是，而且在打出优势的情况下，可以看一下 DMO 这些找节奏能力的点是找得非常不错的。但后续这波龙团的话，只能说 DMO 给了安吉一些机会吧，因为自己打龙确实不够快。哦，真漂亮这波是。而且跳过来的时候眼睛在闪。是。而且我觉得安吉这场最果断的还是那波 Ra 龙的处理。对吧？是。那波 Ra 龙的处理真是很少见，最近安吉会做这种比较风险大的决策的。但是确实打出了血性以后也拿到了非常好的效果。是，哎，这个嘎子哥输出拉满，这也是队友保护的好呀。是，这波团是 RNG 打得非常漂亮一波团，因为在后面 AD 被睡到以后想 all in， 但是你可以看到这个上浮两个人直接顶在前面。对，而且后续这个狗熊的进场是被限制的死死的。天上吃了一个魔法水晶剑，落地又吃一个禁军之墙。是，而这一波龙团其实让 RNG 拿下来之后整个局面就变得不一样了。是，所以说 DM 过来想要阻止对方，但是在后续虽然损失掉小明这个情况下，但小虎的这波进场是显得至关重要以及漂亮的，然后把整个场比赛这波龙团那个节奏就给定掉了。是的，而这一的话又是 U E 过来做一个视野的一个尝试吧，是让 Gala 给抓到这个机会。远距离魔法水晶剑留住之后的话，是把这个团战正面是让 D M O 打得有点猝不及防了。确实，这波虽然你有小失误，但无伤大雅。无伤大雅。这波小虎也是，这只能说小虎预判到了对方要交闪，先把禁军之墙立起来，不让你过来。是。啊，这场结束以后也是要恭喜 RNG 啊，再次以2-0的，不是再次啊，在2-0拿下了 DMO。我的，主要顺口了，顺口了。没什么问题啊，那本场比赛的人气对抗的话，也是在 RNG 这边拿到更多的一个选手。虎将军啊，对，直接是把自己的人气势力榜靠自己的实力给打了回来，拉满了，拉满拉满。看一下这场的打赏军选手人气势力榜，也是分别由小虎、明和牛拿下了前三，也是感谢各位粉丝大佬们的大力支持啊。是的，那也是希望大家再度多多支持我们的一个选手，给选手们更多一些耐心。虽然最近其实在网上看到很多一些讨论的风向嘛，就他们很，就大家很不喜欢理论出现这个话语，但是真的想跟大家说的是，你理论出现的话，其实还是可以给俱乐部更多一些期待的。而且我相信今天只要 RNG 打出一个表现的话，应该是让粉丝暂时吃下了一颗定心丸。对，对吧？但最硬的仗还是下一场，因为打的是滔搏。确实，所以说对 RNG 来说，8胜现阶段看起来是很难很难进入这个季后赛的前提下 ，RNG 如果现在想要更好的成绩，滔搏一定是拦在他们现在前面的最大的难题。拦路虎，而且对于滔搏而言，虽然他的积分已经拦路奔驰，哎，看一下，本场 MVP 啊，给到了小虎31%的伤害占比。9-4-10的一个 KDR 也是非常的漂亮吧？那也是别慌别慌，拿到自己本赛季第三个 MVP。我发现你的人带节奏能力真的强。是，那伤害占比的话也是来到31%，其一旦一个 C 位伤害占比能够来到30%左右的话，那其实是能够体现出他这一场拿 C 位英雄打出一个非常对非常漂亮的一个是表现。这小虎这个是什么意思？什么？四。是，捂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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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确实。那这样的话，其实就像我们刚刚提的一样，因为刚刚没聊完就出了小虎的一个板子嘛。因为其实对于滔搏而言，虽然他们已经锁定了一个季后赛名额，但对于他们而言这是不够的，因为他们要跟京东去抢的是榜首。因为其实因为 IG 之前的一个小分不够多嘛，所以他们是很难去竞争一个榜首的。所以前两名其实基本就是在京东以及滔搏之间去做一个争夺了。虽然我们说第一名和第二名可能看起来差距不大，但你要知道后续分半区的时候，其实第一名还是占了一些优势的。对，而对于 RNG 来说，刚才也是说到，这个拦路奔驰是吧，是确实在
前进的道路上，滔博绝对是给到 RNG 非常非常大的压力。而这场赢下来以后，看一下 RNG 已经终结了自己此前的这个三连败，那看一下之后能不能拿下自己的这个最大的心魔。是的，那也是看一下后续的一个表现嘛。那在看之后表现之前呢，我们还是要听一下本场比赛选手有什么想对大家说的，也是看一下前方的一个采访。我一米八。好的，欢迎来到我们的赛后采访环节，我是主持人小鱼，恭喜 RNG 赢下了今天的比赛。现在来到我们赛后采访的是小龙宝，先跟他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 RNG 打野小龙宝。欢迎小龙宝，这也是2-0赢下了这场比赛，非常非常的漂亮。现在心情如何的？就很开心嘛，就终结了自己的连败嘛。觉得今天自己表现的怎么样？就状态在回暖嘛，就慢慢来吧。状态还是在回暖的。那么所以说，虽然在这个季后赛的一个边缘了，现在可能席位不算是特别好的一个情况，各位队员们的一个心态还是没有受到什么样子的影响，还是非常平稳的。就我们也知道我们现在的处境是非常危险的嘛，就我们现在要接下来是每一场都不要紧张，然后发挥自己的全部实力吧，就不要留遗憾。今天也是比较特别的，看到在后台的时候，在准备的时候看到姿态好像来到你们的休息室来为你们加油了，有没有提前跟你们说什么？就老将过来帮我们打气嘛，就让我们不要紧张，放开的打嘛，就接下来也没有多少时间了嘛。第一局的时候可以看到，不管你在龙的控制方面还是在豹女的 Q 都做得非常好，为什么今天可以就是标得那么准呢？因为队友的控制会接得比较好嘛，然后我只要等到队友的 CC 就控制补上去我家标就好了，就不可能会空了，所以是补上了自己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伤害。那么第二局的时候你是选出了奥拉夫这个英雄，其实这个英雄现在配合卡牌可能是一个不错的一个组合，但是你们是没有选择嘛？那这个英雄现在在野区的优先级怎么样呢？就奥拉夫在野区的话就还是算蛮厉害的嘛，因为他刷野比较快嘛，然后我们没有选卡牌是因为就可能玩太多了不想玩吧。可能小虎的卡牌也是非常的厉害嘛，想尝试一下别的阵容。那么对面也是选出了莉莉亚这个新的英雄，你们有没有考虑到，有没有想到？就完全没有想到，就出乎意料嘛，就算是一个大招就有点懵，完全没有想到。那你觉得就是奥拉夫来对阵莉莉亚在野区的对碰上面感觉怎么样？就他是没有跟我一对一嘛，就一对一的话应该还是会奥拉夫会比较厉害嘛，但是他是属于那种抓人型的，所以是还是玩得比较厉害他的。那这个英雄出来之后，因为也是打野位经常会使用嘛，小龙宝有没有自己去尝试一下这个英雄，有没有什么自己的心得？最近还没有研究这个英雄，因为不敢乱玩英雄啊，不敢，就是可能有一些新的尝试嘛，可能会自己在有时间的时候再去尝试一下。那下面一个问题，因为对面的前期也是打得非常好的，包括莉莉亚的非常活跃的一个情况，还有 Poke 阵容的这样子情况，可能给你们造成了比较大的压力。在这种情况下你们是怎么想去赢下这场比赛的呢？就他们是 Poke 阵容嘛，然后我们也知道他们 Poke 很厉害，我们只要需要把团开起来就好了嘛，就开起团来，然后我们打保护打起来会相当好操作一点。但是在后期的时候可以看到对面关键的 C 位全都是拥有不管是水银啊就这样类型的保命的装备了，在这样子的情况下你们是怎么去赢下了一波又一波团战的呢？就当时我们队内的沟通就是开启团来就打保护嘛，等他们来冲就好了。那最后一个问题，因为对于 RNG 来说可能现在是一个比较严峻的形势，但是下一场也要遇到非常强的晋级了，就是滔博。那对于下一场比赛小龙宝有什么想法吗？拿出自己最好的状态去迎接他们吧。也希望可以看到一场非常精彩的比赛，也是再一次感谢小龙宝来到我们赛后采访的环节，让我们稍事休息。